你可以，你不能够决定生命的长度，但是你可以控制它的宽度。你不能够左右天气，但是你可以改变心情。你不能够改变面貌，但是你可以展现笑容。你不能够控制他人，但是你可以掌握自己。你不能够预知明天，但是你可以利用今天。你不能够样样胜利，但是你可以事事尽力。